手持式杀菌灯，内置充电锂电池，充好电即可使用。无极旋钮开关调整，依据个人需求调整杀菌灯强度，可为生活周边的物品进行消毒，钥匙消毒，口罩消毒，办公座位消毒，儿童用品消毒。底部磁吸设计，可将杀菌灯吸附在铁质物品上，为欲消毒物品进行长时间消毒。